他的咳嗽为什么周期性发作？今天呢，要给大家讲解的是很多疾病它周期性发作的一个问题。老规矩，还是以一个案例来引入。之前呢，出诊，那是一年冬天，有一个阿姨呀，当时得叫阿姨啊，当时我还比较年轻，她呢50刚出头。去药房本来是买药，她没想看病，后来看我在这出诊呢，也是机缘巧合就过来看。什么问题？就是咳嗽，咳嗽的特别严重，严重到什么程度呢？那个嗓子都可哑了，就是基本说话那个声得从嗓子缝里挤出来那种。细问之下，那么在半个月前打了10天的点滴，去医院还找他关系打点滴，打完之后呢，开始是黄痰，后来打完点滴变成白痰了，咳嗽是略微减轻一点。之前是晚上咳得根本睡不了觉，打完点滴之后是有的时候能睡，有的时候也不行，也睡不了，然后嗓子哑的就不行，后来也不知道吃啥药，也吃了点中成药，效果也不好，后来就问我咋办，就中医有没有什么办法。但是当时我听他说完这个，我还有点诧异，为什么？因为你正常打点滴需要有一定的这种流程，你抗生素你不能随便用，但他那边就是当时那个时候就说白了吧，一找关系有些时候就也给他用上了，连续打了10天。据他说，他这种周期性的咳嗽就是每到秋天就咳嗽，已经连续发作5年了。春天夏天没事，一到入秋天一凉开始咳嗽，咳嗽到冬天结束，立春天气开始转暖，他的咳嗽自己就好了，就你不用治自己就好了。但是当时找我的时候正好冬天嘛，秋冬季节，咳嗽的非常严重，每年连续5年，每年只要咳嗽都去打点滴。但是呢，在前3年打点滴效果其实还真挺好，确实咳嗽明显减轻，所以他就每次都去打，基本上就每年嘛都得打10到15天。但是今年他说效果已经不是很好了，当然他自己也知道就是有抗药性嘛，我之前也提过这个事儿。他就问我怎么办，他应该，我说你呢本来就不能去乱用抗生素啊，这本来就不对。另外呢，通过他的这个舌象和脉象来看，他本身属于是肝郁化火，他的肝脾区舌苔是白中透着黄，而且颗粒加粗。那说明什么？说明他体内是既有痰浊还有肝郁气滞，这是很不好的一个舌象脉象看也很不好。当然这个后话一会儿再说，咱们先说他咳嗽的事儿。我就给他开了一个方子，什么方子？疏肝解郁生发的一个方子。你看咱们正常来说你咳嗽怎么办？那止咳呗，对吧？降力止咳，给它压下去不就完事儿了吗？但你还记不记得在我们这个认知课里面，我之前说过一个小伙子，那一节我讲过，中医是顺势而为，你不能逆着他，他本身就肝郁化火，你就得顺着他来。后来就给他开了这个方子，给他开了7天的，我说你回去先吃，有什么事给我发微信。结果呢，吃了第2天，就吃到第2天的下午晚上，给我打了个电话，那就微信的语音电话。他就跟我说，他说大夫，这方是不是不对症啊？我说为啥呢？他说你看我去那个医院打点滴，好不容易就是黄痰变成了白痰，结果我吃你这药，我这刚吃了1副半，1天2次吗？早上那次吃完了，我就发现怎么我从中午到现在我卡了它又变成黄痰了。他说是不是我上火了吃错了？我说这样，你先别着急，你再接着吃，你吃完7天咱们再看。后来他也半信半疑说那行吧，后来就接着吃。7天之后他回来复诊，笑呵呵的。为什么？咳嗽得到了很好的控制，减轻了。之前晚上咳得睡不着，现在最起码晚上能睡觉了。这白天咳得还是有点严重，嗓子也比之前好一点了。之前那个声音是挤出来的，现在最起码能当然跟正常人比也差一点但相对来说就是能相对好一点发声。然后他就问我，他说
那咋回事呢？他说你看啊，我第2天不给你打电话吗？白痰变成了黄痰，后来我接着吃，吃到第5天最后一副，第6天早上起来黄痰又变成白痰了。哎，我就说这回可能是好了。他就问我是怎么回事。中医讲火郁发之，郁就是郁闷的郁，就是火如果郁到体内，你得给它生发出来，你不生发出来，你还去压着它，那是不行的。所以他之前你不管用抗生素也好，还是吃一些属于清肺止咳的中成药也好，其实都是把它压住了。他为什么之前效果很好呢？哎，你不是咳嗽吗？向上反吗？然后用这些药给它压住，压住它就不反了。但是他的问题没有解决，就是一个人他想去表达他的情绪，然后你不让他说，给他压住了，问题没有得到根本解决，只是暂时没声了而已。大家明白我说的意思吗？所以我说我给你用的这个思路跟之前中医西医都不一样，我给你用的思路是把它发出来，就是你要让这个，如果是一个人的话，要让他去发泄出来，表达出来，哎，这样他才能彻底好。所以火郁发之，这个火给他发出来，那么他这个咳嗽才能真正从根本上得到改善，得到解决，而不是有咳嗽就用抗生素，就用这个清肺止咳的，是不对的，你不能给他压下去。所以他之前吃了这么多药打点滴，为什么不能根治？周期性发作也在这儿。后来又连续吃了20天多一点，哎，咳嗽彻底就好了，就在冬天就好了，之前是从来没有过，就不发作了，基本上1天1声也不咳，他就特别高兴。那么讲到这，肯定有同学会问说，老师啊，你说他肝郁气滞，肝郁化火是吧？怎么看出来的？我们是不是课程里也讲过？哎，就是肝脾区舌苔明显的发白是肝郁气滞，肝脾区舌苔把舌头伸出来，肝脾区舌苔发黄是肝郁化火，它是白中略透着黄，而且颗粒变粗，所以用柴胡类的给它生发起来，抒发起来，哎，它的咳嗽周期性咳嗽就会好转，就会痊愈。那第2个问题，有人说老师他为啥？你说他这挺奇怪，怎么一到秋冬季节就发作，然后一到这个春天夏天就好呢？人与自然是整体的，春天夏天阳气生发，秋天冬天阳气开始收敛，中医讲叫天人合一嘛。那么你看他本身肝中有瘀火，这个火正常应该怎么样？刚才刚讲完，是不是应该发出来，火郁发之吧？结果你到了秋天，秋天对应的是哪个脏腑？秋天对应的是肺，冬天对应的是肾。就是本来这个火应该是向上去生发去抒发，哎，你就没事，说白你就不咳嗽。结果现在秋冬季节一收敛，不让你出，不让你生发，往回收，他要出你不让他出，这个时候就开始斗争起来，一斗争起来你就开始咳嗽，就他要去发泄，结果你非得去压着他，哪里有压迫哪里有反抗，他一反抗就咳嗽。那么到了春天，阳气开始生发，顺着他来了，又开始生发起来了，哎，他就不咳了。所以嘛，什么顺其者昌，逆其者亡嘛，就在这儿，你得顺着身体脏腑气机的变化。所以我刚才讲完，我估计咱们没有医学基础的人应该也能听得懂啊。春天夏天阳气生发，跟他肝气的生发方向相同，所以不压迫他，他自然也就没症状。你秋冬一收涩，那不行，他不干了，那我不行，我还得抒发发泄，因为他火郁到里面了，他得往外发呀，他就开始咳嗽。其实也是给你发出信号，但只不过他不知道咋治，越治越重，仅此而已。哎，这是周期性的这种问题，你看我们要顺势而为，又回到了那个主题，效果才好。所以中医其实效果并不慢，关键是对症，你要对症的效果很快，它不是慢郎中，但你要不对症，那也是有问题的啊，或者效果就不理想。另外呢，我说的这个患者他还有个问题，你看他肝脾区舌苔颗粒变粗，脉象其实也不好，肝郁气滞，肝郁化火，气滞容易痰凝，那就容易长多种的结节，还有囊肿，包括肿瘤，甚至癌症。他就是当时其实我给他看病的时候，我就怀疑他有肺癌，但是我又不能说，我就跟她老公讲了，我说得去做检查。结果人家是什么？人家是早期肺癌刚切除，
没多久，就确实是肺癌，看得很准，但是已经切除了。哎，有人说老师切除了，你怎么还看的是肺癌呢？他的病灶切除了，他的体质没改变，还是肺癌的体质。细问之下，确实如此。他是身上就愿意长东西，你看他做过子宫前切术，他做过胆囊摘除术，他做过右肺是上叶下叶我记不清了切除术，就是那个肺癌早期。我说你的体质如果再不改变，东一刀西一刀，你那五脏六腑那不都掏空了吗？那么在生活中，在临床中也有这样的人，有的比他还严重。那你就来吧，乳腺结节、甲状腺结节、肺结节、肝囊肿、肾囊肿，反正从上到下你就看他没有不长东西的地方。为什么？一方水土养一方人，一种不良体质会导致一种或者多种的疾病生根发芽。你的这种脏腑体质就适合这种结节囊肿，包括肿瘤癌症，它孕育出来。所以你得及时去调整你的体质土壤，你的脏腑土壤，要不然的话，任其发展，它还会继续长各种的癌，各种的结节。我当时就这么跟他说的，我说你再不调理，以后还得切。我说我话撂这儿，你不信咱们往后看。后来他肯定相信，因为咳嗽这么多年咳嗽都治好了，他也知道自己问题，陆续调了3个月。为啥？他这个体质形成不是1年2年，那是10年、20年、30年的事儿。调了3个月，哎，肝脾气舌苔化开了，舌苔基本趋于正常，脉象也趋于平缓。我说这回行了。其实他身体症状还真不明显，除了我说那咳嗽，他身体还真没有特别明显的不舒服和症状，就只不过一检查就得切了，一检查就得切了，就处于这么一个状态，永远等待疾病发生。这也是我们生活中大多数人的常态。这说明什么？他体质就不敏感，所以他症状不明显，但是一检查就大病，你要不然就得动刀，要不然就得吓一跳。因此及时发现，主动调理，主动解决极为重要。所以我们总结一下，周期性的这种问题，有的时候你得顺势而为。它之所以与季节相关，还是因为脏腑体质气血的失调，你去逆着它来是不行的。所以这也是中医的智慧。有人说中医博大精深，其实这一方面啊，天人合一，顺势而为也是非常重要的组成部分。第二方面就是有问题也要及时去调整体质。你看由这个病例我们衍生出来的一个理念，为啥一个人身上经常长东西，还是跟土壤有关。那你说我们用一些方法去调土壤，其实倒并不一定能把这个囊肿结节给它吃没，而是解决的是为什么长囊肿，为什么长结节的体质土壤的问题，或者脏腑土壤的问题。所以杨老师为什么给大家研发这么多课程，其实也很简单，就是希望我们能够及时的发现，主动的解决。当然如果他要是及早能把体质改善好，咱不说能免了这些刀，包括他这个咳嗽可能也不会发生。其实他的咳嗽也是身体在抗争，身体在调整，身体在自救，也包括给他发出的警惕的信号，只不过是他没有意识到，没有识别到，也没有采取及时有效的方法去调理去治疗，仅此而已。所以也希望通过老师的健康认知课，让我们更多的人对身体对疾病有一个重新的了解，安身立命。如果健康都不能很好的把它把持好的话，我们谈其他的一定是本末倒置，甚至有的时候也是天方夜谭。你说呢？